记者邱朱玉新北报道，前台北县长周锡玮今天28日于永和国父纪念馆宣布参选新北市长，上午11点多到场时，全场欢迎周锡玮，并一一与民众握手。周锡玮致辞时高喊：“再次出来，乘风再起。”同时也谈起8年来国民党输掉总统、立委、地方议会选举。我在想一件事情：出来参与市长选举的人，如果专业能力、胸襟气度、勇敢魄力能赢过我，我就不出来参选。周这一席话听在旁人耳里，似乎是针对侯友宜而来。周锡玮问到台下民众这8年来过得好不好，民众一同喊道不好。周锡玮说起在这7年里走遍基层地方，蹲下来挖泥土、晒太阳、流汗、累的时刻，才知道什么叫谦卑。看到许多弱势的民众在社会的边缘被遗忘，才发现原来执政者不知道弱势者过得多辛苦。周锡玮炮口对准总统蔡英文以及执政的民进党不知民间疾苦，并且他也说起民进党在台北县掌权16年，就只有自己能够打败民进党。参选说明会现场约1000多民众到场支持，也随着主持人呐喊摇旗支持周锡玮到场站台，包含前文化部长洪孟启、前内政部长李鸿源、台北市副市长邓家基、国民党立委林德福等人站台致辞高喊，希望民众在初选民调支持周锡玮。